淹得厉不厉害？店里全淹了。嗯，他是从楼上那个租户那边水漏下，从二楼渗下来。那怎么办？房东有没有出来？房东二楼外进水呀。哎呦喂，那你门口看堆沙包还是有没有用？还有我二姑跟我表姐店也都淹水淹进去，当时我爸妈那边停车场那边淹了50公分。啊，那个呢？搬归你，搬归要点没？搬归也大到好老西呀的啊。啊，城有担保。城明白管得够，担保管得够为当初。那这咋弄哎？晚上不就没法睡了？我看李工来总部给淹那个了，他把一村的那个货架东西全搬空了。对呀、啊，我给车哥观察别人吧，关心一下别人。你看，上面也漏了是吧？对。哎呦，啊，那店里，店那些如果该关给他关掉了。电路啊，不要电路，要推动整个卫生间吗？啊，我们房间已经不漏了。我每天的。那个是什么瓦片，瓦片破了个洞，已经给它缝好了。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姐搬回不要紧，大不了我们天天说要去住酒店。我搬回来就回家，不要紧。岁月不改它模样。这儿漏了，这都塌掉了。有没有事？你看上面很行。不用。应该是下面这有个缝，然后从这里看。来，哦，新的店，一个店。包括我二姑店也都淹了，太严重了。今天给你。我的妈呀！安全是最重要。他们不敢走，要不然整个店都黄了。我不敢说，就怕半夜等着淹，店淹的更厉害。然后他那个巷子那块已经淹到肚皮水平。小小的风啊，长出翅膀，就在这里起航。